咳嗽超过3周怎么办？3分钟医学堂，让你更健康。我是胸腔内科詹伯强医师。慢性咳嗽知多少？医师告诉你。今天要跟各位好朋友分享的主题叫做慢性咳嗽。我想很多人都曾经有这样的一个毛病，就是咳嗽咳了很久，但是找不到原因，或者是吃药之后的反应和效果似乎没有预期中的这么好，那就是所谓的慢性咳嗽。那慢性咳嗽的定义其实很简单，基本上你只要咳嗽超过3个礼拜，那反复的咳嗽没有办法改善，那我们就称这样子的咳嗽叫做慢性咳嗽。那其实慢性咳嗽的原因相当的多，很多人都把它当作感冒在治疗，但是治疗的效果并不好。其实慢性咳嗽导致的原因不是只有感冒，它最常见的原因譬如鼻涕倒流、气喘、胃食道逆流、肺阻塞或者是支气管扩张症，这几个疾病是慢性咳嗽最常见的几个原因之一。那我们一一的做介绍。第一个是鼻涕倒流。那台湾是海岛型气候，也有相当多有过敏性鼻炎甚至慢性鼻窦炎的患者，那他们会有鼻涕倒流的问题。那这些患者呢，常常会有鼻涕往后流到喉咙后面的感觉，所以会造成喉咙的不舒服，就会反复的想要清痰，想要把痰咳出来的那个感觉。那也因为他可能有慢性鼻窦炎或者是鼻腔的发炎，所以会导致一些鼻塞啊，或者是精神不好、喉咙痛、头晕的一些问题。那因为这些鼻涕倒流到喉咙之后，有可能会造成喉咙的刺激感，所以可能会沙哑。那以上的症状往往在平躺或者是清晨的时候最容易发现。那第二个常见的疾病是气喘，很多人以为气喘就是要像电影演的这样会咻咻咻，然后很喘，其实不见得。气喘是一个过敏性的慢性发炎疾病，它容易导致的咳嗽往往是夜咳或者是季节性的咳嗽，尤其是出现在秋季、冬季是最常见的。那这样子的咳嗽往往会合并一些像胸闷或者是喘鸣或者是呼吸困难的症状是最常见。第三个是胃食道逆流，可能很多人没有想到原来咳嗽跟肠胃道的疾病是有关系的。那胃食道逆流也许是因为胃酸分泌的机能异常，或者是胃部本身排空的机能，或者是贲门的机能不好，所以造成我们的胃酸容易逆流到食道甚至喉咙。那当这些胃酸来到食道或喉咙，就有可能会刺激我们的喉咙，造成沙哑或者是喉咙痛的问题。那因为食道的慢性发炎，也有可能造成胸痛，那会有一些胃酸逆流的感觉，我们台语说叫做一恰生，或者是火烧心、胸闷的不舒服。那这样子的不舒服，往往是在饭后或者是平躺的时候特别容易感觉到。再来第四个问题是我们叫做肺阻塞，过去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那这样子的患者常常会出现呼吸困难，或者是喘鸣声，那会出现胸闷、咳嗽有浓痰或者是黄痰。那这一类的患者往往是抽烟，或者是有慢性的空气污染接触史，尤其是抽烟的患者最常见。抽烟抽久了，到了有一定的年纪之后，气管开始慢性的退化，出现了这些呼吸困难、喘鸣、咳嗽、咳痰的一个症状。那最后要介绍的是支气管扩张症。那支气管扩张症可能是先天的肺部发育不良，或者是后天肺部感染之后造成气管功能的一个慢性退化。那可能会有浓痰、黄痰的症状，偶尔甚至会出现不明原因的咳血，或者是痰积在气管里面造成发烧的问题，这是支气管扩张症。那除了这些常见的原因之外，其实还有一些也是蛮特别的原因，譬如我们也曾经诊断过有患者是因为服用高血压的药物引发的一些咳嗽的副作用，或者是一些细菌、病毒的感染，譬如像肺结核等等。那另外有一些良性或恶性的肺肿瘤，也有可能造成一些咳嗽的症状。所以咳嗽的症状其实引发的原因有相当多种。那该如何去诊断它呢？其实来到医院，我们可以做一系列的检查，来针对这些不同的原因做一个鉴别诊断，包含胸腔 X 光、
那我们可以做过敏原测试，来看看你是不是有气管过敏、气喘的问题。那再来像电脑断层的检查、胃镜的检查，或者是进一步支气管镜的检查，都可以针对慢性咳嗽的鉴别诊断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帮助。那肺功能检查也是在慢性咳嗽很重要的一个项目。肺功能检查包含很多种，其中我们可以去检测你的肺容积是不是有问题，那可以做气管激发试验、气管扩张试验，或者是吐气的一氧化氮试验，来侦测您是不是有可能有气喘的可能性。那再来比较新的，像是脉冲震荡肺功能检查，做检查的过程毫不费力就可以完成肺功能的筛检，这是我们最新的设备。我们说当老师要因材施教，那当医师就是要因病施药。为什么呢？很多人这样的慢性咳嗽，在外面的诊所或者是很多医疗院所绕了一大圈，那常常告诉我说，我吃了药好像有一点帮助，但是没有吃药之后，效果又变得不是那么的好，所以症状是相当的反复。其实慢性咳嗽的治疗要先确定诊断你到底是什么样的疾病造成的，才能针对这样子的疾病去做治疗。包含鼻涕倒流，我们可能要用一些鼻用的局部类固醇，或者是抗组织胺，甚至有慢性鼻窦炎的患者需要用抗生素。那气喘的患者，我们需要用的是吸入型的支气管扩张剂，或者是吸入型的类固醇。那胃食道逆流的患者，我们可能需要去解决他胃酸还有逆流的问题，所以可能需要用到的是氢离子帮浦阻断剂。肺阻塞这一类抽烟的患者，需要的是肺复健、支气管扩张剂、吸入型类固醇，或者是在必要时使用抗生素。那支气管扩张症的患者，他也是很慢性的疾病，他需要的也是做肺复健，需要用吸入型的支气管扩张剂，还有在感染的问题产生时需要使用抗生素。以上是针对不同的病因，我们需要用不同的治疗方式，才能成功的解决慢性咳嗽的问题。欢迎各位好朋友，如果亲朋好友有这样慢性咳嗽的问题，可以到彰化基督教医院找我，我可以帮你克服你的难关。3分钟医学堂，让你更健康。我是胸腔科张博强医师，我们下次见。